您发现您家的果树呢长得慢，或者是果子长不大呢，您都可以用三分之一置换法把土壤换掉，让果树重新恢复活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佛山二花匠。正常来说呢，每一年呢，我们只有到秋天的时候呢，才会给植物换盆换土。但是如果您发现您家的果树呢，长时间的不生长或者长得有点慢的话，您可以用三分之一置换法，把三分之一的土壤给换掉，然后呢，让它重新恢复活力。我在家呢，我家的无花果呢，最近长得比较旺盛，但是昨天早上呢，就发现呢，有一个果子提前掉落了，另外呢，还有一片叶子黄掉了。所以呢，今天早上我打算帮它换一批土壤，换掉三分之一的土壤，让它重新长侧那个须根，这样子呢，会为后面的果子那个膨大呢，做好准备。这棵无花果呢，是我的一棵比较老的果树，品种是金浩芬。今年呢，挂果量大概是30个左右。目前来说呢，生长还是比较旺盛的。由于把它放在一个比较向阳的位置，这里光照比较充足，加上去年的9月份呢，给它换了一个比较大的花盆，所以呢，每一果子呢都比较大，甚至有部分的果子呢，现在已经长到20-30克了，比较大的果子。但是呢，也有它的缺点，就是今天早上呢，我就发现呢，它有一个果子呢就提前掉落了。看到没有，虽然呢有那个水分的原因导致，因为前段时间下了很多雨，但是呢更多的原因呢应该是营养跟不上。因为大部分的无花果呢在挂果期间呢，它会损耗大量的营养，这个时候如果营养跟不上呢，是非常容易导致落果问题的。常来说呢，这盆无花果呢去年呢给它换过盆换过土，所以今年呢是不需要担心营养的问题的。但是呢，这棵无花果由于是一棵老树，所以呢它的营养损耗呢是蛮大的。加上我刚才翻开土壤之后呢，我就发现呢这个土壤呢比较干燥，然后呢板结有一点的土壤板结，而且呢营养是明显的缺乏，因为土壤呢都是沙质感比较强，然后呢没有什么那个营养，所以呢我打算给它换一批好的营养土。看到没有，我刚才已经把这个土壤给彻底的扒开了。大家记住啊，我们给植物换盆换土的时候啊，切记不要太着急，因为呢我们在挖的过程中呢会把大量的这些根系给暴露出来，甚至呢在挖的过程中呢，有可能由于工具的原因和有可能伤到我们的植物的根系，比如这一条，您看须根已经断掉了，这是一个正常的事情，不要着急。然后呢我们挖断了之后呢也没有问题，因为我们只挖三分之一，不需要挖很多，然后呢所以呢它大部分的根呢还是比较健康比较那个安全的，所以呢我们只需要把这些伤口呢简单的晾干就可以了啊，不需要那不要太着急马上填土回去，这样子呢反而是不利的，让它自然的晾干20-30分钟呢会更有利于这个伤口的闭合。您知道我们花盆里面的果树为什么越长越糟糕吗？其实呢，在种植里面呢，就是园那个果园或者是那个种菜的朋友呢比较清楚，我们种的蔬菜，比如番茄啊，每一年呢需要轮作，这样子呢才能长得好。我们的果树也是如此的，长时间的在一个花盆同样的土壤里面呢，它某部分的营养呢会大量的损耗。比如呢，无花果就喜欢磷肥，它会把土壤里面的大量的磷钾肥给吸收掉，然后呢有一部分的肥料会不吸收，然后这结果呢导致我们的土壤里面的营养的结构不平衡。所以呢我们定时给它换掉三分之一的土壤呢，能非常有效的解决它的虫杂问题。对于这些换下来的旧土呢，大家记住千万不要重新拿回去养无花果，即使您是拿去养，也要过一段时间再去使用，用一些别的植物剩下换下来的土壤呢，会更有利于您的植物的生长，这也是解决盆栽虫杂问题的一个非常关键的事情。
处理完土壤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配置土壤。由于无花果呢是非常喜欢一个碱性环境的，所以我给它准备的是一个蜂窝煤啊，另外呢还有一些番茄留下来的旧土，对吧？最后呢还准备了一包的那个蚯蚓粪。蚯蚓粪养花，我可以说任何植物都养得非常好，当然呢不建议纯蚯蚓粪去种植，这样成本太高。另外还准备了肥料，这个是鱼肠肥，里面含有大量的磷肥跟钾肥，拿来种果树，尤其是这个时候的果树非常好。最后呢还有拿那个酵母加啤酒发酵出来的那个菌肥，这个东西呢可以非常有效的改良土壤。由于我的土壤里面刚才发现了很多那个躲在土里面的小虫子，比如那个蟑螂不是蟑螂，那个千足虫这千足虫，这些虫子呢躲在土里面，所以我准备了一粒的那个赛虫芹。先配置一下水溶液，直接准备一个水的容器，然后往里面加入这个酵母加啤酒的水溶液。由于我是拿来改良土壤，所以呢就量可以稍微的多一点。这个水溶液呢非常好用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记着在家里弄一个，然后把这个赛虫芹呢给打开。因为我这个土壤里面很多虫子，所以我直接把它打开，这样有利于后面的那个吸收。然后把它搅拌均匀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配土。刚才拿错了，那个是生根用的，当然也没有问题，可以用，也可以一粒解决。这个才是赛虫芹，也一样，把它打开，让它彻底的溶解。搅拌均匀之后呢，等一下拿来使用。配土的时候大概比例就是一份的蚯蚓粪，我这里整包丢进去了，这里大概是六斤左右，然后呢加一份的那个旧土，加一份的那个蜂窝煤。由于我这个旧土里面含有大量那个松树皮，所以今天呢我就不加那个珍珠盐了。这里也含有大量的骨壳，大概量呢是跟那个蚯蚓粪差不多，1:1左右就可以了。然后是最后是这个蜂窝煤，蜂窝煤呢也是一份，它们的比例是1:1:1。最后加入那个土壤的大概是1/4左右的蚯蚓粪啊，不是那个鱼肠肥，1/4左右。由于我这个发酵的时候已经加了大量的骨壳还有咖啡渣，所以其实浓度并不是很高，大概1/4。四种材料彻底的混合，我们就可以往里面加入这个配置好的水溶液，一来可以杀虫子，二来可以补充水分，第三呢就可以起到促进生根。先不要一次性加完，再次搅拌。土壤配好了，把这些旧土先移开，这旧土呢要放在太阳底下晒上几天再拿去使用，然后就可以把这个配好的土壤呢给放进去。所有土壤都放进去之后呢，准备一勺左右的土壤活化剂，然后兑水大概是4斤左右，然后浇进去。这个呢能非常有效的活化我们剩余的那些土壤，毕竟呢这次我们只动了大概1/3左右的土壤，加了进去之后呢能非常有效的改良整个土壤，让我们的土壤呢不容易出现板结、烂根、盐碱化等等这些问题。当然了，为了解决小猫的问题，我还是要把大砖块给放上去，同时摘一朵万寿菊的花，把这个花种子
给均匀的撒在花盆里面。弯手菊的花呢，能非常有效的那个对付那个根线虫的问题。这么多的花种子，好了，把砖块放上。小猫太调皮了，经常挖土。完成。别看我拍这个视频时间那么久，实际上呢，我一个人操作的时候呢，这个无花果基本上在十分钟之内呢就可以完成一个花盆。每天呢完成三五个花盆呢是没有问题的。完成之后呢，您会发现呢，它很快就能恢复生长，甚至呢比以之前呢长得更加的旺盛。无花果生长的过程中呢，它需要大量的水跟肥，同时呢也要保证土壤的那个疏松以及透气。这样处理完之后呢，既给土壤里面补充了营养，又给它杀了菌杀了虫，您会发现呢，很快它会就会让你实现无花果自由了。好了，今天啰嗦到这里。如果您家的植物也出现了这样的问题，可以加我微信，我是佛山花匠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